大家好，我是 Stella。 今天呢，我会作为装修小白来请教一下我们装修行业大佬 Richard 关于装修和一些我们家具板材的问题。 Design for Space 的 EcoPly 的板材好像是跟其他的板材乍看上去呢长得有点差不多，那么到底有一些什么样的分别呢？你看得出什么分别吗？这样看上去有什么区别啊？ Design for Space 的 EcoPly 每一层的胶水都是绿色的，再来看看其他的 Plywood， 每一层的胶水都是透明的，而且 EcoPly 的除了里面的胶水，就连外层 laminate 都是用低甲醛的胶水而粘的。那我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在七八年前的时候也听说过有一个什么低甲醛的木板，那又是什么东西呢？低甲醛木板可以是0.01到6.0、7.0、8.0，我们的木板是经过 SGS 测试，它的甲醛含量是0.0137，是全世界最低甲醛含量的木板。还有什么方法是可以让屏幕前的小伙伴可以迅速的去分辨 Design Force 的 EcoPly 呢？这个你就问对了， Design Force Space 会免费为小伙伴们准备甲醛测试盒，随时欢迎你们到我们 showroom 进行测试。 Design for Space, where dream homes come true.